前辈们扎针灸效果那么好，而我们用他们传下来的那些经典的书籍里记载的方法效果多好呢？为什么呢？还是那句话，刚才我说过了哈，就是我们知道我们在长沙的马王堆出土了古九针，马王堆出土了这个古九针很多老师说很疼嘛。我们马王堆出土这个古九针，我曾经拿到了它那个模型就是按1:1的比例仿造的古九针的模型，那里面的毫针非常粗，古人讲铁杵磨成绣花针，那里面的毫针非常粗，一根毫针能比现在的针灸顶3根都不止，能顶现在的3根针灸。大家可以去淘宝上买一下，或者说在百度上搜一下，能搜到。咱讲句实话在古代那针灸就是个疼的东西，那针灸就是有点疼。你说针灸一点不疼，那不行，那不行的因为古代那个铁杵磨成绣花针，那针灸就很粗，那是同样的，所以说他们呢效果就很好。那我们用我们《黄帝内经》里的穴位，是不是？我们用我们的9针12元里的穴位去治病，为什么效果不好？它的针比你粗3倍，你那针细，它的针粗，你的刺激量达不到，就这么个理儿。大家认为我说的有道理吗？可以搜一下马王堆的古九针针感要强烈才能见效，但是为了防止晕针呢，可以采取仰卧位可以采取仰卧位。晕针的不要害怕，晕针的没事，晕针的让它平躺，去枕平卧，不枕枕头，然后把他的脚给它垫高一点点，垫一个被子，垫高稍微垫高一点就行了，稍微垫高一点点，然后给他盖上被子，给他喝一杯温开水，用不了10分钟，他马上就不晕针了，很简单也不用按什么穴位，去枕平卧，稍微垫高点脚，喝杯温开水，盖上被子，不到10分钟就好了，没关系的。好，咱们一起来看一下操作视频吧，好不好？针灸是一次性的，现在所有的针灸基本上都是一次性的除了一些特殊的除了一些像有的老师喜欢用银质针那个不能是一次性，因为那个太贵了。像毫针都是一次性的，因为它很便宜，35块钱还是40块钱500根吧，特别便宜看一下我操作的咽痛穴，我给大家看一下那个，我用后摄像头为了让大家看得更清楚一点，我给大家切换一下后摄像头，好不好？好了，收一下声音来，大家注意看大家好，现在我们来讲解一下咽痛穴的操作方法。咽痛穴位置呢，它在第2掌骨桡侧缘的中点。我们呢用一个3寸的毫针，然后往尺侧的方向直刺进针2到2.5寸，然后我们快速的提插，大幅度的提插，取得一个剧烈的麻胀感，放射到手心就可以出针了。好，下面呢我们来操作一下，这之前已经教过头了。我们找到第2掌骨桡侧缘的中点，其实这个穴位呢和合谷穴的是一模一样的。来，我们来看一下，直刺往对侧的方向直刺就可以了。到手心了吗？到了，好，到了，直刺2到2.5寸就可以，到手心出针就可以了。好。这个穴位大家学会的，麻烦大家在公屏上打一个会，好不好？学会了没有？这个很简单，对吧？学会的老师们在公屏上打一个会。这个穴位学会的老师在公屏上打一个会，好吗？它能治疗什么毛病呢？跟大家说一下。调一下好了。它能治疗什么毛病呢？它能治疗头面部的结肿，痤疮、结肿，包括像头上的毛囊炎，是不是有种病叫毛囊炎头上的毛囊炎。用这个穴位也管用。急慢性的咽喉炎扁桃体炎，单纯性的甲状腺肿大上呼吸道感染，牙疼，因为这就是合谷嘛，面口合谷说嘛，是吧？牙疼、3叉神经痛都管用还有面神经麻痹。我在这里这个穴位用的非常多。来，我在这里给大家分享一下，因为有的老师他已经买过199的网课了，我在这里给大家分享一下好，这个穴位用的非常多。首先治疗咳嗽的时候肺炎咳嗽用的是什么呢？肺病穴加咽痛穴，是不是？肺病穴、咽痛穴，肺病穴加咽痛穴。那治疗这个甲状腺。甲减或者甲亢吧，甲亢或者甲减吧，甲亢甲减用的是什么呢？一个是咽痛穴，再加上一个我们生提穴，这几个穴位都在我们199的网课里有然后胃痛穴对，胃痛腹痛明天晚上讲胃痛穴、腹痛穴，再加一个胸痛穴，就这5个穴位胸痛穴就可以了，就能治疗甲状腺的问题。这是治疗甲状腺的问题。那我们治疗面瘫的时候，刚才说了，我们除了面3针，也可以加上一个咽痛穴我们可以今天扎面3针，明天扎咽痛穴我写在这儿面瘫是吧？冒号面瘫冒号面3针咽痛穴，面3针加上一个我就写个咽吧，写不开了。面3针加咽痛穴，看到没有今天晚上呢，我们在公益课里咱们就不讲那么多，咱们就只讲一个什么呢？治疗咳嗽，我们用肺病穴加咽痛穴就可以了。另外我们知道，如果是单纯的咽喉肿痛、扁桃体肿大，我们也可以用什么咽痛穴，或者毛囊炎，我们也可以用咽痛穴，对不对？现在学会了吧？学会了打一个6，好不好？像这些穴位面3针什么胃痛穴、腹痛穴都在我们199的网课里，都有好，咱们学会了打一个6，好不好？下面我给大家解答一些问题，好不好？留出一点时间给大家解答一下问题，我把这个放在这儿我就放在这儿，大家可以看一下大家有不懂的问题，现在可以打在屏上给大家解答一些问题今天晚上面3针，由于时间关系咱们时间比较紧毛囊炎就扎咽痛穴，毛囊炎就扎咽痛穴就管用另外，我教你毛囊炎除了扎咽痛穴，你的大椎穴、四穴还有痤疮。这个毛囊炎还有痤疮，你除了扎咽痛穴之外，你在大椎穴、四穴拔罐，上。针在哪里买？我想实践一下，淘宝搜索乐灸盆毫针，胃病明天晚上讲，这个洪老师胃病明天晚上8点讲由于时间关系，面3针在我们右下角小黄车这个199的课程里对吧？肺结节、肺病穴左右交替针灸哮喘只扎肺病穴，肺病穴左右交替针灸你也可以加上咽痛穴吧，你哮喘也可以加上咽痛穴，这2个穴位就可以了，对吧？甲状腺结节可以甲状腺结节在咱们右下角的小黄车里，还有一个叫消瘤针法的，这个消瘤针法治疗这个甲状腺结节效果特别好另外呢，用这几个穴位治疗甲状腺结节也是有效果的，也有效。
面三针不是足三针，它面三针在我们右下角小黄车的这个网课里在我们199元这个右下角小黄车的课程里，面三针是一个鼻炎穴加一个牙痛穴再加上一个明目穴，这是面三针。慢性气管炎哮喘，对可以的，就扎一个肺病穴、咽痛穴嘛，肺气呼吸系统疾病嘛，是吧？哎，没声音了，有没有声音？吓我一跳，有声音吧？有声音吧？吓我一跳的，有声音是不是？有没有声音？回复我一下，老师们，有声音吧？有老师说没声音，吓我一跳。淋巴结肿大也可以用咽痛穴啊，咽痛穴可以不留针吗？咽痛穴可以不留针，咽痛穴也可以对于那些晕针的、怕针的可以不留针啊。好，有声音就行。好，哎，我看不见。阳痿啊，它在我们这个右下角的小黄车里有2个穴位，一个叫升提穴，一个叫肾经穴，这2个穴位就能治疗阳痿啊。咽痛穴刚讲完啊，咽痛穴在哪？其实就是我们的合谷哈，咽痛穴其实就是我们合谷就在这儿，只不过它比我们传统针灸的合谷刺激量更大一点哈。好，慢性病一般10天一个疗程，10次一个疗程啊，肺结节管用。买了网课的稍等一下因为咱们客服老师一个一个把大家邀请到群里去，最晚明天上午都把大家邀请到群里去啊。肺病穴可以看一下回放视频，刚才讲过了，在前臂的掌侧，腕横纹与掌横纹和腕横纹与斗横纹连线的上1/3啊。我是小白，飘屏太快了，我是小白，感觉非常容易理解，太好了。咱们这个丽丽老师，咱们要的就是这种效果，就是让小白都能学会才行，咱们要的就是这种效果啊。高血压199的课里有吗？有的。哮喘怎么扎？肺病穴加咽痛穴，就2个穴位就可以了啊。线下课不在福建省，我们线下课这个月的20号在济南，下个月呢13号我们在河南的郑州。有书吗？我们购买了199元，右下角小黄车里199元这个课程之后大家进群之后会给大家发一个电子版课件，大家把这个电子版课件拿到复印店花10几块钱就能给你印出一本书来，大家可以自己去复印啊。这不是孔最穴啊，这不是孔最穴。肺病穴是心包经上的穴位，孔最穴是肺经上的穴位。我这样说的很明白吧？双手都扎吗？左边咽喉扁桃体肿痛扎右手，右边咽喉扁桃体肿痛扎左手啊。如果是慢性的肺炎咳喘，今天扎左手，明天扎右手，这样子的啊。如果说